徒儿啊，咱师徒心心相连，本来不离啊。徒儿来到人世间，受环境引诱了，忘了本心，本来是愿，也忘了为师。为师保善山啊山，才一一把徒儿找回来，希望徒儿不要脱队。道务需要各种人才共同付出，为收圆普度大事，行功了愿，好不好？希望徒儿都是全方位的人才，一个团队少了一个人，也能有人来接手，并非少了某个人，道务就停摆了。团队精神要展现，见到同修放弃退步，拉他一把，互相提携，不要使同修脱队了。好好照顾身边的人，互相成全，一起向前，这是累结深厚情缘，早已约定共创道务，同甘共苦。佛堂的谈悟，有能力者多奉献。为师知道，你们的时间就是金钱，但是徒儿们今生所做的三施，是累积徒儿返天的无形资财，是滋润莲台的智慧水。今生有缘来修道，抱着感恩报恩的心，为己生业努力创一番，让祖先因你而沾光，让子孙因你而离苦。不浪费珍贵岁月，来世间为完成自己任务，拟定计划，一一实践，好吗？你们修道快不快乐？修道也有流泪的时候，修道也有受委屈的时候，修道也有考验的时候。修道的路就跟你人生的道路一样，不要说我修道就没有考验，有时候你人生里头碰不到的，你可能在你修道的过程当中你会去碰到，那你要如何来面对呢？你要如何来化解呢？这是上天降下你的考验，借人借事来磨练你，磨练你这颗心到底是不是真的，不要被磨得一两下就不见人影了。修道是要经得起考验，经得起历练，才不动摇，才能够保持有始有终。有始有终是你们今生自己的愿，这救世的愿是无始无终的啊。每个人都背负着很神圣的使命，不要小看你自己，只是个小人物，要知道小人物也能够办大事，小人物也能够创造一片辉煌的盛业。希望徒儿们要明了人生的真正意义。人生的真谛在哪里？不是忙忙碌碌就这么过了一生，不要虚度人生啊！明日复明日，明日何其多。如果你天天等着明日到来，万事就会成蹉跎，知道吗？有人想渡就赶快去渡，要知道世事无常，不要说等我有空再去度化它，要知道人算不如天算。师徒相见，可遇不可求，接下来怎么样，谁也不知道，不是你们人间能够掌控的，不是你们人间能够预算到的。楼上看不看得清楚啊？要知道高处不胜寒，越站在高位，你们越是要战战兢兢，越是要非常的谨慎小心。幕后一着，天开科选，筛一筛剩下多少，谁也不知道，唯有尽你们的一颗心，唯有踏踏实实来修。不要执着于权势，不要执着于外在的，外在一切有的，你内心不圆满，你内心还有缺，那就是不圆满。不要舍本而逐末，徒儿们本要搞清楚，那你的末自然能够成。有立佛志才能够坐在这里，立佛志当然要做佛事。今天立的志是要惜贤惜圣，而不是来佛堂拜一拜听听班而已。读圣人的书就是在惜贤惜圣，要学的是圣人的那一点精神，慈心悲愿，
是众生之苦如己苦，人饥己饥，人溺己溺。有圣人的这点心，才有办法真正投入修办的行列。因为悲愿不够，无法做到无为而无所不为，做有为的就落入私心。所以说无心者公，无我者明。没有私心叫做光明，唯有自明才能现出公心，才有办法跟众生合为一体，这样就离圣人菩萨不远了。天下没有不可化之人，只怕诚心不够而已。天下无不可为之事，只怕你立志不坚。你们前人辈之所以受到千千万万后学的敬仰，之所以有宽广的道场、美好的声名，最主要的原因在于他的修行扎实、德性深厚，以及尊师重道的笃行，对上天有不变的崇敬与绝对的相信，对人对事诚心敬意，不敢稍有轻忽怠慢。因为他们认为众生就是天，爱众人就是敬天啊。为什么你们前人辈每次的谈话都能一针见血，契入人心呢？那是事事反求诸己、清净至诚的功夫啊。遇到如意的事，谢谢上天慈悲；遇到不如意的事，感谢天恩师德。没有自我居功，没有怨天尤人，向外不求道明道利，向内不讲怪力乱神，踏踏实实地开创一条康庄大道，为自己也为天下无数苍生。徒儿啊，希望你们继承你们前人辈的志向，努力阐扬真理，度化众生。不要怕吃苦，不要怕受累，吃得了苦，才能品尝真正的甜美；受得了累，才能收成得到丰硕的果实。徒儿，你以为将来的龙华大会在天上开吗？都是在人间成就啊！希望每个徒儿都能净化你自个儿的内心，净土就在你心。今天修道办道，度人成全人，推动道务都很努力，可是呢，烦恼妄想还是一大堆啊。你所做的一切都只是一个表象而已，并没有真正把道给落实出来，没有真正净化自个儿的内心。一个真修道人是看不见别人的过失，他只看见自己的过失。真修道人是不会指正批评别人的，他只会包容欣赏别人。你懂得包容他人，他人也会包容你，自然上上下下都和和气气。所以说，要建立一个和合的道场，并不是口头禅，而是靠大家共同努力。反观修办中，在生死一线时是否坦然？徒儿啊，你们修道会不会贪生怕死？为师看你们有一点点病痛就喊老师慈悲，我不想死了，是不是呢？修道不可贪生怕死，你贪生怕死就没有志节可言，你贪生怕死就没有浩然正气。要学学古圣先贤朝闻道，夕死可以的精神。只要咱们问心无愧，面对生死关头就能很坦然。知不知道？肉体是假的，总有一天会还归大地。只有这一份济世救人的精神与德性永恒不朽。徒儿能把凡情看淡，好好修道办道，生死要拉平，人生就有价值。修道办道要无私无为，没有自己就能大公无私。有了自己，就有了对待；
有了计较，然后就伤和气，伤了和气，共修共伴这条路怎么走得下去？你就被自己淘汰，是自己淘汰自己，不是上天淘汰你，也不是别人淘汰你，晓得吗？只有你可以淘汰你自己，别人淘汰不了你，所以才说要时时怀着一颗无私的心。一代圣人都是经过几千年的岁月洗礼，才经得起众生的仰慕信赖。这个德性是不会因为岁月流逝而有所减退啊。所以说，三草普渡的因缘际会，开天辟地以来才这么一次。徒儿要如何善用你这辈子来成就无上的生命价值，是没有人能够左右你的，但看你对自个儿的期许有多少。这过程或许挫折不断，或许有人不断给你鼓励，不管毁誉有多少，徒儿都要心志坚定，不改方针，一心朝成佛的路走去。师希望徒儿们个个都是真修炼的正人君子，心底光明正大，磊落无欺，才能感动天地鬼神来护法。去人心，存天心；去私欲，存天理。就在你平时用功的程度，这个修炼功夫就从检讨自己的言行、心性、罪过错开始，而不是检讨他人的言行举止来符合自己的要求。修办道的路不要停，勇敢地走下去，不管遇到任何困难、考验，都要勇敢突破难关。师徒如父子，为师的心永远在徒儿身上，为师永远在南屏山等徒儿。希望你们能够明心见性，好好的修自己，让自己去着阳清，让自己能够清清静静回到李天见为师。一定要修，一定要学，唯有修到这条路，才能够解脱六道轮回，唯有修到这条路，才能够回去。天地会坏，你们要把握时机，赶快修。记得为师的话，不要再等待了。心意平坦，路永远是平坦的。只要你的心平坦，到哪里就都是平坦的。你们要珍重自己。徒儿，大家想一想，这一生当中快乐的事又有几桩呢？想一想，人为什么会活得这么的无奈？人之所以会无奈，就是因为命运坎坷，缺陷一大堆，是不是？有缺陷才叫做娑婆世界，有是非才叫做娑婆世界。所以在这坎坷而是是非非的娑婆世界当中，你要能够站得住脚，那才是一个真正的智人，一个超脱的智人。各位不要想，我是一位凡夫俗子，我能够做什么？自古圣人哪一个不是凡夫俗子所证的，是不是？所以说佛性平等。诸徒，当心有不平等时，才会将这红尘的一切看得很不平等，一切都是由心而造。你心不平等，命运就不能够平顺，所以万象由心造。那么你要这坎坷的命运能平顺，唯有修道。见你的德，用你的一颗心来看透世间的一切不平等，以及是透这无常的命运，打破无常。你们个个都是智慧高超的，纵然你能够跳出千里之外，纵然你是个长跑大将，但是你还是跑不出阎王之手；纵然你是个英雄，你武功盖世，还是逃不过无常一脚把你踢倒，是不是？
看一看你们的民族英雄，你们心目中的偶像。这一些英雄能够武功盖世，成为每一个人心中的偶像，能够一脚踢倒那么多人。但问一问，他能够踢倒无常吗？反而轻轻地被无常一脚把他踢倒。所以啊，人再怎么样的善变，再怎么样的智慧高超，还是敌不过无常轻轻的一吹。当阎罗王一张白纸送过来，他们还不是要撒手人寰？这幕后的大考，徒儿别只听讲，听久了就变习惯了。修道时时要警戒，任理修真，步步如临深渊，如履薄冰，好好紧握这条金线去修。将来大考关来，徒儿才有目标，才有方向。切记，修道不是参禅打坐，修道不谈术、流、动、静。想想幕后若有假祖师、假济公，你们会不会跟随他呀？这要看你的智慧明辨哦。纵然是老祖师降凡，与你们何关呀？跟徒儿一点关系都没有。这怎么讲？知道吗？因为修是修你个人。你见老祖师需要有真功，需要有真行，一颗不变的真心。但未见之前，你要懂得这一层的道理。徒儿默默地修，默默地做，仙佛的眼睛在看，看幕后这一些真修者，将来要救的时候就很好伸手了。徒儿，你当以你慈悲之手来挽救众生，将来仙佛定以慈悲之手来挽救你们，明白吗？徒儿若不懂得立愿了愿，将来为师不知道怎样见徒。师徒如父子，见徒受苦的时候，为师当然心疼。但是徒儿若不修，为师心疼有用吗？为师想救你们，也莫可奈何呀。所以希望徒儿立愿了愿，将来才不会后悔，为师将来见徒才不会难过。为师每次来说说道理，讲话，又留了训之后，你们拿进去储藏室，又多了一本训文，到底看了没有？很少，对不对？为什么为师每次来就要批妙训给你们看呢？这只是引迷入伍，不是为师来这边说我很棒，我是仙佛，我会批，人不会，不是这样。你们要了解啊。为师借窍来也是不得已的，因为众生迷昧太重，为师情不得已，才要借这个窍，希望你们不要介意。不要以为你们的心思上天不晓得，功过簿上一笔绝不差，老天不会辜负有心的人。徒儿们好好修，好好想一想，今天仙佛不是看你们的人数多少，而是看你们有没有发心。仙佛不是看你们要做多少功德，做多少善事，做多么好，而是要看你们的出发心是如何的坚定，如何的诚。道本自然，故要修得自然，不要把自然的道弄得不自然了，那么就变成不是正道了。心正行就正，心偏行就偏。随时要保持一颗正的心，要常存浩然的正气，不要常常疑神疑鬼。做人光明磊落，坦坦荡荡，方是老师的好徒弟。根基非凡，也希望你们的成就非凡，不要辜负自己。不辜负自己，就不辜负为师。我对你们的付出是无憾无悔。希望你们秉持着这片无憾无悔的心，踏上这个返乡归路，把你们的眼泪为众生而流，把你们的欢笑奉献给众生，把你们的一切拥有通通回馈，
这就是你们的本分、使命。每个人都有很多心酸，每个人都有很多的疑问、苦痛，这些心酸、苦痛、疑问要靠自己解答，靠自己研究，目标也要靠自己迈进。如果有了疑问你不解、不问、不想，疑问永远是疑问，改不了还是疑问，这不是什么大问题，却是个人修、个人得的事。人都有过程，希望徒儿们的过程都是快乐的，希望你们能稳住你们的心，稳住你们的脚，平静你们的心，好不好？为师一定陪伴在你们的身边，即使你们看不到我，即使你们听不到我，也永远无损于为师对你们的关爱了不了解啊！好好的善用此生，不用羡慕别人，也不必斥责自己，更不要嫉妒别人。想想看别人的优点，也许是我们的缺点，你们要认理，不要认命的去相信，好不好？每个人的旅程当中都有起起落落的时候，失意的时候，有些人他就会发泄出来，有些人他就会更积极，有些人却是把眼泪吞到肚子里，没有告诉别人，别人看到他依然是很快乐的，其实他心里很苦闷，存着烦恼。有苦闷，有困难，就要把它化解掉，化苦难为力量。如果你的心时常存着苦闷，存着烦恼，你时常很忧郁，那么还能办很多事吗？把你们的苦难化解掉，化成一股力量，再次的向前冲。旅程中有很多挑战，徒儿们要勇敢的面对，要有智慧、勇气，也要有愿力，对每一个人都一样关怀，大家互相帮助，互相成长。即使你们迷失的时候，为师也不曾放弃你们啊。老师永远不放弃任何一个徒儿。虽然大家相遇的时光就这么不经意的过去了，但是我们要好好珍惜这一份难得的缘，好好的在这茫茫的世间里尽一份力量，成就自己，拯救别人，好不好？虽然时间有限，即使为师想再多留一会儿，多说一些，但是时间不允许啊。虽然每个徒儿的心不一定都跟老师一样来完成使命，但是为师不会放弃任何一位徒儿啊。修也好，不修也好，既然我们有这个缘，为师就不放弃你。希望你们不要遗弃为师，好不好？希望你们以后不断地冲出重重的难关，不断地成长，以有限的生命发挥无限量。好好爱惜自己，好好的发挥你们自己。任理实修，为师在平山等着你们，不要一去不回头。为师时时刻刻在等着你们，即使你们迷失的时候，为师也不曾放弃你们。每个人都是为师的爱徒，都是为师最好的徒儿。为师从不放弃任何一个徒儿，希望徒儿们也不要对为师不理不睬。希望我们师徒一起共创未来，一起肩挑使命，一起把这三曹的大任扛起。你们都是很有责任心的，都是很有抱负的，为师器重你们，为师希望徒儿都能看重自己。虽然有人存怀疑的心，尽管你怀疑也没有关系，老师也不生气，一样的包容你，
因为你们都是为师心爱的徒弟，都是为师日久所惦记的，都是为师一心想要成就的人啊！所以要自爱，为师更爱你们，你们有所成就，为师更替你们高兴。但是呢，如果你们堕落了，自暴自弃了，为师只能替你们流泪，替你们惋惜啊！男儿有泪不轻弹，只是未到伤心处。为师也不是爱哭的仙佛，只是看着众生难过啊。为师对你们第一个愿望就是把握时间，身心永远健康快活，是为师第二个愿望。为师愿天下众生尽能被度化，但是要靠徒儿去推去救，伸出你的援手拉他一把。徒儿啊，不要无奈地看老师，好不好？为师那么无奈吗？徒儿啊，先把你的自性擦亮，擦了自性就修身，再来呢，就要断因果，去办道。接下来呢，是立德、修身、立德、断因果。望徒儿能够记得为师所交代的话，还有呢，都能够照着为师的话去做，这是为师最大的心愿。更希望我们来日能够再相聚啊！这一刻短暂的片刻相聚，还有更大的期许，就是咱们相聚在无极，好不好啊？但愿是来日每一个都不漏掉，每一个都能够修成仙佛，每一个都能够修成光坨坨的自信回礼天，不再流落红尘，不再沦落苦海啊！每一个人呢，都能够像为师一样，回到礼天做个佛，做个仙，将来呢，还能够在人世这么样借巧启化大众，启化于人，还能够再继续行功立德，好不好啊？有人说我济公啊，既然做了仙佛，为什么不好好的享受仙觉？为什么偏偏奔波劳苦，走上这人间千万回？可是为师怎么跟他答得上啊？毕竟为师还有千千万万的人要救度啊。虽说仙觉享受没错，但是呢，还是要挽救众生，跟为师一样回去享受天觉，才是最大的享受，对不对啊？为师有这个心愿，望徒儿每个都能继承为师这个心愿。为师没这个肉体，但是徒儿们都有这个肉体，可以好好办事，好好做事，好不好啊？珍惜这个有用的肉体，珍惜我们的人生，好好的创下我们人生的意义，真实的意义，好不好啊？为师来此，借着三才的肉体，是在了为师的愿。知道地藏古佛吗？地藏古佛有一大誓愿，地狱不空，是不成佛，这是愿力。师也有愿力，希望大家成仙佛，达到圆满，究竟超脱苦海。所以为师指点你们一条明路，就是给你们回到家的路，最直接的路，你们要好好把握，好不好啊？不要轻视这三草普渡，知道否？多少仙佛为了这三草普渡，都倒装将士来凡尘受苦，来凡尘普渡众生。当然你们看不出来，不一定你们其中就有人是。所以要知道，我们都是从老母那里来的，我们都有圆满的自信，圆满的佛性，我们要去恢复良知、良能的至善。道之宗旨要解说给人听，要给人了解，是不是啊？一愿徒儿平安，二愿大道宏展，
3愿世界和平，4愿五谷丰满，5愿大劫远退，6愿病魔早删，7愿佛归庄严，8愿家家团圆，9愿携手同伴，10愿成仙成佛。希望师徒在里天相见呀！虽然很舍不得离开你们，心里很伤心很难过，但是还是要勉强的微笑。微笑能使你们的人际关系更好，懂吗？要时常保持微笑。希望你们每一个人好好努力成就自己，不要把自己遗弃在这个红尘世界里，好不好？希望大家有一天能够在里天团聚，好不好？修道不要怕别人笑，你吃素也不要怕别人笑，你有什么好笑，对不对？没有什么可耻的地方，反而比别人高超。当别人耻笑你的时候，你要感谢他，不要埋怨他，好吗？像很多徒儿埋怨为师，但是为师还是很高兴，至少他高兴或不高兴都想到为师，记得为师。想要骂总会记得我觉得很安慰，很高兴。所以希望在这花花世界里面，不要被假的东西迷昧了你自己，你不要因为别人的几句话就阻碍了你往前的毅力，好吗？不要因为别人笑你轻视你而来轻视自己，人家轻视你那不重要，最要紧的最可悲的就是你轻视你自己，懂吗？糟蹋你自己，懂吗？所以尽管别人对你不好，笑你骂你糟蹋你，只要你重视你自己，绝不要轻视你自己，懂吗？那么祝福徒儿们都平平安安，我们在这里说一声珍重再见。各位徒儿珍重期待下一次相逢相聚，更期待你们永远保持精进的心，精进的脚步，好不好？那就珍重了。只要你诚心，上天就会帮助你。上天是有眼的，为师都已把我的诚意送给你们，希望你们也把诚意送给为师。你们高高兴兴，为师也高高兴兴。时间过得真快，一转眼咱们师徒又要分别了。虽然为师不愿意离开你们，很舍不得离开你们，但是终究还是要离开。每一次的相聚，每一次的别离，为师总是心痛的难舍，但是为师还是抱着希望，希望你们每一个人都有所成就，都能够好好的修心养性，尽你们自己的本分，了你们自己的使命。为师不希望你们在流连这个世间，在迷醉这个假象，为师总希望你们明理认理实修，希望你们每一个人都记在心里，深深的记着，不要忘了。红尘非故里，落叶总归根，你从哪里来，就要回到哪里去。为师希望见面是在里天，而不是在世间见面。希望你们每一个人，每一颗心都是诚心，都是真诚的心，丝毫无虚伪的心。真诚的流露可以使你自己心境提升，你真诚的待人，别人也就会真诚的待你。希望你们秉持自己的真诚，诚恳去感化别人。为师记得徒儿们跟为师所讲的那么多的有心，但愿这心都是真的，是有心，而不是无心，好不好？为师今天也是很高兴，徒儿们都能够了解，都能够去体悟，
去知道你自己的那一颗心。但是今天的知道，但愿以后还要时时来关心，反观自己的那颗心是不是有变，是不是有偏了，好不好？好好的帮为师担当，好好的去办。但愿你们的心能够永远保持下去，好不好？回去不要忘了，我们今天也有快乐的时光，快乐相处的时段，好不好？将来李天就有成果可以看了，只要你肯播种，将来就有很好的成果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就待有机会再见面了。